别人班的女生感冒。阿姐，哇，你这鼻涕就是草莓味的，你讨厌。给，就是耶。Yeah.这是999感冒脸，拉近我们之间的友情，及时又暖心。哇，你的 rap 真的是666哎！现在都是999了，好不？嗯，你们猜到六番了耶！哇，哇，我们班女生感冒。阿姐，哎，把你手给我一下。干啥呀？你猜这是啥？我去！小朋友们，老师问你，牛可以给你带来什么呀？牛奶。非常好，太棒了。那么鸡可以给你们带来什么呢？鸡蛋。Very good， 非常好。那么老师再问你，猪可以给你带来什么呢？作业。